Hello， 大家早上好呀，我是美食阿姨。今天是2021年的最后一天，当你们看到这支视频的时候，应该是2022年的元旦了。祝你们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阖家安康。时间过得好快呀，一天又一天，一年又一年。我和老许就这样相伴着，平平淡淡的又走过了一年。每天都是早早的起来，给老许做好他喜欢吃的早餐。今天做的还是黏黏的小碴子粥。我们两个的早晨都是忙碌而有序的，工作各有分工。我呢就是做早餐，老许呢就是打扫家里的卫生。这个时候我们会聊聊天，聊一聊邻居呀，聊一聊同事呀，聊一聊单位里的一些事情呀。每个清晨几乎都是这样的，虽然聊的都是一些琐碎的小事，但是我们两个感觉很温馨，也很快乐。对于家务活这一块，我们都是发挥了自己的特长。我呢比较喜欢做饭，老许呢对于打扫卫生呢比较在行。对于家里的某一个部位多久打扫一次，老许规划的都非常好，我就不用操心了。今天老许的早餐有粥，有咸鱼，凉拌菜。老许通常起来干一会儿活，然后再吃饭。我是4点钟起床，老许是5点钟起床。其实老许是为了迁就我，他上班晚，一般是6:50从家里走就来得及。所以非常感谢老许能够为我改变生活习惯。这么多年来，老许一直都是谦让我，从不和我计较这些小事。感谢老许对我的包容，在此也真诚地感谢你们一路以来对我们的关注、喜欢、理解和支持。新的一年，我也会持续地、不间断地记录我们两个人的生活，继续和你们分享我的美食、我的快乐，还有我的丁克人生。愿2022年我们都能够所求皆所愿，所行化坦途。谢谢大家。